跟之前那个平安总针不一样。对啊，那是牛啊。你不是要买乐透？哦，你今日家己对家咱吃冰呀？到这礼拜天的样子。你再告诉我好了。你就说大乐透电脑选啊。票的没有这个好，自己刮，这就是你自己选的。一人起来一支，我们来拍个照会。哎，无饭啊呢？啊，无等你煮泡面回家啊。但妈讲我等你家己煮就好啊。